原神你可能还没完成的三个原石成就。第三名，无他为首首尔，就是一个非常神奇的成就，它需要我们用弓箭射中在空中飞行的鹰才能完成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在哪里才能找到空中飞行的鹰呢？问号，有这么一个地方，可以说是百分百能完成这个成就。我们首先打开地图，找到华光林上面的传送锚点，下来之后直接往前飞，飞到前面的石头上，就能看见一个小风车，在这里切换出弓箭手角色，瞄准远处石头的右下角，不停的射击，在空中飞行的鹰就会自动接住我们的箭矢，是不是非常的神奇？直接上号，兄弟们。第二名，究竟一切之地，这个成就厉害了，观众朋友们，完成之后不仅可以获得原石奖励，还可以开启一个原石超多的华地宝箱。你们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当然没有，最重要的是还可以额外获得一颗草神童，可以说是非常划算了。它的位置就在须弥城左面的传送锚点附近，下来之后我们再顺着上坡一路直走，最后来到进山宫的门口，紧接着再从右边的建筑爬到最高处的大树上，一上来就能发现地图西面有一个华丽宝箱，开完宝箱之后继续往上爬，头顶还有一颗草神童等着我们，捡完神童之后再将视角往右转，能看到一只小鸟，只要飞过去就能获得这个究竟一切之地的原始成就了，老玩家表示非常满足。第一名，朋友遍天下，有这么一个神奇成就，我相信50%的小伙伴都没有完成。他的获得条件非常的有趣，需要我们与 NPC 累积对话2000次才能完成。要说有没有快速完成的方法还真不好找，只能多与 NPC 对话，每天坚持的话总有一天能够完成这个成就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对大家有帮助，不妨点赞关注分享一下，非常感谢，我是大老爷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巴巴六。